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来。兄弟们，今天呢有没有发现小来特别的帅呢？特别是这个皮肤呀，哎呀，我的妈呀，白呀！对，小来今天化妆了啊。今天呢，小来去拍了一个个人的写真，然后呢，这个妆呢还没来得及卸。好嘞，兄弟们，不开玩笑了，回归到咱们的正题。现在呢已经是晚上的9点了，刚好是9点04。你们猜我小妹在干嘛？我小妹呢现在还正在外边呢，从5点钟放学呢，现在写到了晚上9点还没有写完。我跟我妈呢真的是拿我小妹呢没有一丁点办法。兄弟们，走着，小来带你们呢去看一下甜心写作业的状态。哎呀，气死人呐！你们要在身边啊，你都想给她一耳光啊，太气人了。哎呀，还没写完呢，就剩2课了。那你今天晚上不用睡觉了呀？就你这个写作业的速度，你不用睡了。你写几页呀？这不是1页吗？这不是2页吗？这不是3页吗？这不4页吗？这不是1页半吗？这不是1页吗？今天晚上你都写8页了？我咋这么不相信呢？不信你数数，你数数啊！我不数了，你快写吧。大哥，你也别搭理我，你赶紧让我坐这儿写吧。不行，我得坐这儿呢，我监督监督你。妈妈这会儿困了，我顶替妈妈监督监督你。你是来玩的还是看的？快点写，你写个家庭作业呢，从你放学5点钟写到现在，还没写完。大哥，你是来教我写作业的，还是打扰我写作业的？你都睡着了。你都睡着了。我刚才睡着了。太困了。那你倒是快点写呀！哎呀，快点写，快点写。你别笑。你去你那屋睡吧，我自己写。还有多少写完呢？20分钟。行，你写吧，我让妈妈来看着你。兄弟们，我现在呢去给我妈喊起来啊！我不行了，我太困了，我真的给我妈喊过来，让我妈看甜心写吧。我不行了，坚持不住了。妈，你去看会儿甜心呗。咋的呀？还没写完呢？还得写半个小时，你去看吧。我不行了，我太困了。就要去看他，你去睡吧，去睡吧。哦，你还有多少作业呢？写大半页还没写完呢。还有几道了呀？还有几页了2页。开始写，快点呗。我都睡一觉了。兄弟们，我是真的坚持不住了啊！我就让我妈看了。我今天呢也是上了一天课，开了好几个小时的车才到家了，身心有点疲惫呢，我就早点休息了。晚安。